嗨，大家好，我是正极周医生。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话题呢，是关于成年人的口呼吸习惯，它有什么表现，有什么危害，是不是需要干预？之前我们提到口呼吸习惯的时候，多半都是指的儿童时期，因为儿童时期的口呼吸习惯可能会导致撮合畸形发生，或者是随着生长发育，这个撮合畸形会加重。所以我们为了阻断撮合畸形的发生，或者是把儿童颌面部的生长发育导向正常，所以我们会强调在儿童时期如果发生了口呼吸习惯，应该早期戒除。也有很多的成年朋友很关心自己存在着口呼吸习惯，你从小到大一直都有的这个习惯，当你成年以后，一般来说有口呼吸习惯的朋友，他最常见的一个抱怨就是他晨起的时候特别的口干舌燥。另外这一类的朋友基本上会伴随着开唇露齿，同时他可能会伴随着双牙弓前凸或者是上颌前凸下颌后缩这种畸形，也导致他闭嘴困难。成年人的口呼吸最常见的原因还是鼻呼吸道功能不通畅，单纯用鼻呼吸不能够满足你平常生活中的一个供氧需求，所以它会伴发口呼吸习惯。而长期口呼吸习惯呢，导致的我们的唇肌功能不良，上下颌骨的前凸或者是上颌的前凸下颌的后缩，而这种畸形又使得闭唇变得更加困难，所以这种相互影响就会使它开唇露齿伴口呼吸习惯一直延续下来。成年人的口呼吸习惯要不要干预，这个还是因人而异的，因为除了我说的晨起口干舌燥，然后可能会咽炎的发生率高，剩下对美观的影响，另外一个对我们的身体健康危害最大的睡眠呼吸障碍综合征这一类的患者，他是在睡眠的过程中，由于呼吸道的阻塞会出现睡眠的暂停，严重的可能会引发猝死，或者是导致高血压。这样的患者因为夜间休息不好，白天的时候他会处于一种昏昏沉沉的状态，那这当中口呼吸习惯就是它的一个病因。如果是这一类的患者，那戒除口呼吸习惯就非常必要了。除了这个睡眠呼吸障碍综合征，其他的我没有那么严重的打鼾症，我是不是需要干预呢？有的成年朋友会问，我现在在进行我的唇肌训练，是不是有帮助？回答应该是肯定的。不论什么时候开始你的唇肌训练，不论是对你的美观还是戒除口呼吸习惯，都是有帮助的。成年人戒除口呼吸习惯，当务之急也是第一点，还是要开放鼻通气功能。只有当你的鼻通气功能非常的通畅，完全能够满足你日常生活的一个供氧需求的时候，你才有这种戒除口呼吸习惯的一个基础条件。还有一类患者，因为长期的口呼吸习惯会让他的上下颌骨或者牙弓前凸或者上凸下缩这种畸形，那这样的患者有可能有美观的需求，他就会来做正畸治疗。那在做正畸治疗的过程中，我们可能会采用拔牙矫治或者进行一些掩饰性的治疗。那在掩饰性的治疗过程中呢，我们是通常要求这一类的患者还是要进行一个唇肌的训练，因为这种唇肌的闭合对于我们内收它的上下前牙是非常有帮助的。如果是一个唇肌功能不好的长期开唇露齿口呼吸的这样的患者，那我们在做矫治的时候呢，通常为了加强它的后牙支抗，我们可能会使用到重肢体支抗，这样其实是增加了患者的一个痛苦。但如果这样的患者他的唇肌他有意识的去闭合，或者进行一些唇肌训练，或者晚上的时候用口呼吸贴，那这样的话有一部分患者可能在治疗的过程中就会省去这个重肢体支抗的操作了，而且随着上下前牙的内收，你的闭唇会变得相对容易，然后这个开唇露齿口呼吸的习惯可能就更容易戒除。戒除之后呢，对我们日后撮合的保持也是非常有帮助的。在睡眠呼吸障碍综合征的患者中，一些治疗方法，比方说鼻呼吸道的一个开放，比方说有鼻甲的问题、鼻炎的问题，或者是扁桃体的问题，要进行干预。然后这一类的患者如果有明显的下颌后缩，或者是下颌后缩舌后坠导致的呼吸道不通畅，我们可能会给他戴矫治器，使他的下颌处于一个前伸位，用于开放他的鼻呼吸道。另外这样的患者侧睡或者是鼻呼吸也会有助于他症状的缓解和减轻。还有就是肥胖的患者多发生睡眠呼吸障碍综合征嘛，那所以体重控制、减肥、运动对这样的患者也是有帮助的。今天简单的跟大家介绍了一下成年人如果伴发口呼吸习惯的有什么危害，我们会建议怎么做。如果大家对此有什么疑问的话呢，欢迎在留言区留言，我会及时回复大家的。再见。